欢迎回来。当地时间14号，一架美国无人机在黑海上空与俄罗斯军机对峙，随后坠毁。对于事故发生的原因，美俄双方各执一词。有美媒渲染，这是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美俄两军首次直接军事冲突，这将对僵持不下的俄乌局势产生何种影响？来看看报道。美国欧洲司令部14号发表声明称，一架美国 MQ-9 无人机当天在黑海上空遭两架俄罗斯苏27战机拦截，其中一架战斗机撞击了无人机的螺旋桨，迫使美军将这架无人机坠毁于黑海水域。声明还称，撞击发生前，两架苏27战斗机曾屡次向美无人机倾倒燃油，并飞至其前方。外界注意到，美方对于此次无人机坠海事故反应剧烈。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第一时间向总统拜登汇报这起事件。美国务院还急召俄罗斯驻美大使安东诺夫表达对这一事件的担忧。不过，目前美俄国防部的官员尚未就此事进行接触。So in terms of Secretary Austin talking to his counterpart, not at this time, to my knowledge, DoD officials have not spoken specifically to Russian authorities on this particular incident. 五角大楼发言人莱德还批评俄方飞行员在此次事件中的行为不寻常，令人遗憾且不安全。但蹊跷的是，美媒普遍注意到莱德不愿透露坠毁无人机是否配备了武器，但补充称美国国防部正努力对俄方战机拦截该无人机的画面进行解密。然而，俄方陈述了一个截然不同的剧情。俄罗斯国防部当天晚些时候发声明直指，美国无人机坠毁完全是出于自身原因。声明特别强调了两个重点：一是美国无人机当天是因剧烈的空中机动动作失控坠入黑海。俄空天军执勤战机升空对其进行识别，未动用机载武器，未与美方无人机发生接触。二是当时美国无人机正朝俄边境方向飞行，机上应答器处于关闭状态。被美国务院传召的俄驻美大使安东诺夫表示，俄方将美方的举动视为挑衅。在俄乌冲突的背景下，俄美两国需谨慎行动。俄罗斯不希望与美国产生任何对抗。This drone can carry 1,700 kilos of explosives. This drone can carry a few bombs. You see that what will be the reaction of United States if you see such Russian drone very close? We have to be very cautious regarding our actions, taking into account what is going on in the eastern part of Europe. 值得注意的是，此次坠毁的美国 MQ-9 无人机大有来头，它是20世纪90年代至21世纪初期美国研制的一种无人作战飞机，绰号死神。实际上，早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前，美国就一直在黑海上空使用死神无人机监视该地区。在美方眼中，黑海具有重要的战略价值，不仅跟军事冲突有关，更关乎俄罗斯、乌克兰的地缘政治与经济利益。美国《纽约时报》引述一名官员的话披露，死神无人机拥有精密的摄像头和其他传感器，可以飞到1.5万米以上的高空，长时间收集情报和执行侦察，使其成为跟踪战场和黑海活动的理想平台。We have been able to track the flights of many Reaper drones over the Black Sea over the course of the war and before, and they essentially fly in almost circular pattern, almost on a daily basis. We know Russian jets have flown as well. Of course, what's different here is the interaction, frankly, the collision between these jets. 在残骸被打捞起来之前 ，MQ-9 无人机究竟因何而坠海，不得而知。时事评论员宋忠平向深圳卫视分析，死神无人机身经百战，由于机械故障、技术问题而坠毁的可能性并不大，而俄罗斯直接开火击落的概率也微乎其微。针对美方称，很可能是俄罗斯苏27战机以类似巴伦支海手术刀的方式对死神无人机的发动机包括螺旋桨进行切割，宋忠平认为这种方式难以掌控。巴伦支海手术刀行动发生在冷战期间，一架苏27在巴伦支海上空从一架挪威空军 P3B 反潜巡逻机右翼下方高速掠过，用垂直尾翼在 P3B 的右侧的1号发动机上像手术刀一般划开了一个大口子，让 P3B 反潜巡逻机开膛破肚，差点击毁人亡。这种方式从侦测手段来讲的话不好掌控，另外一方面的话，这种方式的话对俄罗斯战机本身也是存在一定的风险。
我觉得现在俄罗斯对抗美国无人机的手段是多种多样。在宋忠平看来，死神无人机坠毁最有可能是俄军机以一种软杀伤的方式，例如挂在电子吊舱，实施强大的电磁干扰，导致死神无人机失去控制，失去数据链，然后启动某些程序自行坠毁。这一次有可能是美制的无人机距离克里米亚半岛和塞瓦斯托波尔比较近，所以俄罗斯采取更加抵近的方式来加以拦截。苏两栖战机可以凭借自己强大的空中优势能力，尤其是通过它强大的发动机尾流来制造不稳定的空气流动，来对飞行稳定性要求比较高的死神无人机带来巨大的干扰。通过这种气流的扰动导致无人机失稳坠毁，这种可能性也是比较大。也就是俄罗斯通过这种方式，实际上是一种软杀伤的方式，并没有接触到美国的无人机，导致无人机坠毁。在俄乌冲突仍僵持之际，外界高度关注美俄这一突发事件会否令局势升级，因为俄罗斯多次对靠近克里米亚半岛的美国情报飞行器表示担忧，还曾指责说，通过向乌克兰提供武器并共享情报信息，美国及其盟友实际上已经卷入了冲突。不过，复旦大学国际问题研究院俄罗斯中亚研究中心副研究员马斌分析指，美俄之间存在双向试探，但所谓的美俄首次直接军事冲突大概率不会升级。这次事件发生之后我们看到不管是美国方面还是俄罗斯方面，现在都在进行一个披露信息，还有一个呢就是在进行一个沟通。到目前为止的话，现在这个事件仍然是处在一个外交处理的轨道上，这种危险的升级并没有发生，更多的还是在外交层面上相对低调的或者说相对谨慎的处理这个问题，避免这个问题会上升到影响两国关系，甚至是影响两国在这个俄乌冲突这个问题上带来一些危险步骤的一些行为。宋忠平也认为，美俄都不会想让事态扩大化，而最根本的原因是美军派遣无人机来实施抵近侦察，并进入到俄罗斯划设的禁飞区，自身理亏，因此美国一定会抗议，但最终也无可奈何。现在美国的无人机被击落，从美国的角度来讲的话，未必会报复。毕竟美俄双方在俄乌军事冲突期间都极力避免双方之间爆发直接的军事冲突，包括之前在2019年，伊朗击落了美国 RQ-4 全球鹰无人机，后来美国也是吃了一个哑巴亏。那么美国在这个问题上，它也不可能以报复的方式来让美俄之间爆发军事冲突，这个不符合美国的实际利益，而且本身这也属于是偶发的一个事件。需要指出的是，截至目前，坠海无人机的残骸还未被发现，美国尤为精神紧绷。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沟通协调员科比声称，美国正在采取措施，确保在黑海上空坠毁的无人机不会落入错误的人之手。观察指出，对美军来说，一旦无人机的残骸被俄方捕捞获得，其涉及的军事机密将泄露，而飞机残骸究竟如何打捞、如何归属，才是俄美双方未来谈判的重点、焦点和难点。打捞问题的话，这个应该是这个事件后续发展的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点。美俄双方可能会在这个问题上有一些暗战，但是呢，它不会把这个暗战上升为两国外交和政治方面的一个大事件。在经过18个月的所谓咨询期之后，美英澳3国核潜艇合作终于迈出极其危险的一步。美英澳3国组成的 AUKUS 同盟13号公布了为澳大利亚配备核潜艇的详细计划。这个被渲染为应对中国在印太地区的崛起而达成的3方合作，因横跨数十年，耗资高达2450亿美元，惊掉了无数人的下巴。根据 AUKUS 协议，美国计划于2030年代初向澳大利亚出售3艘由通用动力建造的弗吉尼亚级核潜艇，澳大利亚拥有向美国多购买2艘的选择权。此外，3方发布的联合声明表示，这是一个多阶段项目，最终将推出一种3方开发的新型 SSN AUKUS 级潜艇。新潜艇将采用英国的下一代设计和美国的尖端技术，并在英国和澳大利亚生产和运营。联合声明还
表示，美国和英国最快将于2027年开始在澳大利亚轮流部署。而一名美国高级官员说，美国和英国未来几年在澳大利亚部署的潜艇将分别增加4艘及1艘。外媒普遍关注到奥库斯核潜艇计划里的中国身影。美国媒体称，美中日益紧张的关系已成为拜登总统任期内的一个核心焦点，而拜登多管齐下的中国战略涉及到外交关系正常化的努力。美英澳的这一行径已严重违反不扩散核武器条约。英国卫报指出，美英澳的核潜艇合作计划利用了不扩散核武器条约中的漏洞，即由核武器国家美英将核材料和核技术转移到一个无核国家澳大利亚。该条约允许用于非爆炸军事用途的核材料免受国际原子能机构的严格审查。军控专家忧虑，奥库斯将开创一个先例，其他国家可能会效法，获得高浓缩铀或钚，用于秘密制造核武器。2017年诺贝尔和平奖得主、国际废除核武器运动组织表示，澳大利亚购买和建造核潜艇的决定酿成重大核扩散风险。对于澳大利亚来讲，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随着这个斯特林港变为美英核潜艇的基地之后，那么整个太平洋地区的这个无核化的进程，实际上应该来讲是一个巨大的倒退。澳大利亚方面实际上在这个过程中也不会获得什么真正的利益。面对多方质疑，美英澳提前准备，在三方联合声明中声称将继续与国际原子能机构磋商，以制定出一项不扩散方针，为获取核动力核潜艇能力设立所谓最强有力的先例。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格罗西发表的声明显示，机构将与澳大利亚商谈全面保障监督协定第14条规定的相关安排，以实现机构对澳大利亚保障监督的技术目标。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15号回应称，中方严重关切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日前就美英澳核潜艇合作发表的声明，坚决反对美英澳胁迫机构秘书处在保障监督问题上为其核潜艇合作背书。我想强调3点：第一，美英澳所谓遵守核不扩散承诺的表态纯属欺世盗名；第二，美英澳与国际原子能机构秘书处无权就3国核潜艇合作保障监督问题私相授受；第三，核潜艇合作相关保障监督问题需由国际社会共同讨论决定。汪文斌指出，3国核潜艇合作系历史上首次核武器国家向无核武器国家转让核潜艇动力堆及大量武器级高浓铀，国际原子能机构现行保障监督体系无法实施有效保障监督，不能确保澳大利亚不将相关核材料转用于制造核武器。而美英澳真正想做的是寻求机构豁免对澳核潜艇的保障监督。他们声称，机构全面保障监督协定第14条规定，不受禁止的军事活动可免于保障监督，但国际社会对此种活动的定义弃无共识，对第14条的适用问题也存在巨大分歧。这些都是国际核军控领域公认的未决问题，美英澳及机构秘书处无权擅自解读。澳大利亚与机构援引第14条作出的安排将构成恶劣先例，这涉及机构所有成员国的利益。在各方达成共识之前，机构秘书处不应与澳大利亚私相授受。国际舆论都对美英澳核潜艇项目将要面临的挑战表示悲观。AUKUS will be a massive national endeavour that'll have significant challenges on the security and economic fronts. To build nuclear-powered submarines, Australia will need technology, skills and a workforce that don't currently exist. And although initial costs are relatively modest, they will ramp up quickly in the 2030s and beyond. 可以肯定的是，澳大利亚的核潜艇人才储备严重不足。澳军现役的柯林斯级常规潜艇的标准人员配备为42人，而每艘美国的弗吉尼亚级核潜艇需要至少132名潜艇官兵才能操作。核潜艇的核反应堆还需要专门的技术人员进行管理和维护，而当前整个澳大利亚仅有
有一座小型核反应堆，每年只有5名专门研究核工程的大学毕业生。尽管美英表示将从2027年开始轮换在西澳大利亚部署机敏级和弗吉尼亚级攻击核潜艇，并帮助训练澳大利亚军事人员，但美国动力网站分析称，对于之前从来没有核潜艇使用经验的澳大利亚海军而言，要同时学习如何操作和维护2种甚至3种不同类型的核潜艇，将面临非常巨大的挑战。而根据奥库斯发表的声明，美国在本世纪30年代初提供的弗吉尼亚级攻击核潜艇多半是二手货，因为当前美国造船厂的核潜艇建造任务已经饱和，不太可能为澳大利亚专门建造全新的核潜艇。还有分析提醒，美英澳要在澳大利亚南部的阿德莱德建造核潜艇生产基地，同时也是保障基地和维护基地，这意味着澳大利亚需要花几千亿美元打造一个核潜艇基地，既能生产澳大利亚的潜艇，也能够生产美英潜艇。因为美英核潜艇生产能力有限，不仅如此，澳大利亚还需要把该基地打造成维护保障基地，具备维护保障美核英在亚太地区核潜艇的能力。可以毫无疑问地说，这是花澳大利亚的钱为美国办事。 Australia can't afford not to do this, and this is a key investment. I want to give this commitment to the Australian people today. That come hell or high water, the coalition will support AUKUS. 之前我们说澳大利亚方面是反对它部署在澳大利亚本土的，但现在来看，这个西澳的斯特林港，包括可能东澳大利亚还会有潜艇基地。那么以后澳大利亚的这个东西的区域，包括我们所熟悉大堡礁，都会成为英美核潜艇的活动区域。我们都知道，英国自己的潜艇基地和美国潜艇基地曾经出现过可能1年几十次的这种各种各样的涉及到核的事故。那么澳大利亚的这个水体，澳大利亚的环境会被美英的潜艇造成多大的这种污染？其实我觉得澳大利亚现在的这些政客已经都不管不顾了。澳大利亚国内反对声浪极高，澳媒也给予一定程度的质疑。For sheer ambition, this project is unrivaled in size and complexity for all 3 leaders. So a lot needs to go right if it's even to run roughly to plan. Joe Biden would be 97, Anthony Albanese 77, and Rishi Sunak almost 60 by the time the first new AUKUS sub is due to be delivered. 从经费上看，这一项高达3680亿澳元，约合2450亿美元的项目，按照澳大利亚2022至23财年的国防开支大约487亿澳元来计算，相当于澳大利亚拿出约9年的军费从美国和英国那里采购核潜艇，也相当于澳大利亚全国大约2年的公共医疗开支。为了支付这笔巨资，澳大利亚势必要在社会福利上动心思。换句话说，最终还是要由2500万澳大利亚人来买单。当然了，我们说从成本上来讲，这个一定是很贵的，因为之前澳大利亚方面所放弃的12艘法国的常规潜艇，那么整个的报价也就只有900亿美元啊。而美国自己人去采购弗吉尼亚级，2021年的报价是34.5亿。所以应该来讲，澳大利亚方面是花大钱在养美英的这个整个的潜艇工业啊。那么这块其实澳大利亚方面自己也承认，可能很快就会有差不多30亿流向美英的船厂，那么其中绝大部分是流向美国的这个船厂。而对中澳关系来说，在中澳双边关系有缓解的时候，不少观点都质疑这样的战略计划是否有必要。澳大利亚前总理保罗·基廷14号发表声明称，英美澳核潜艇交易是一个多世纪以来澳大利亚工党做的最糟糕的决定。澳大利亚不加批判地迎合了美国的战略意愿。他表示，奥库斯实际上锁定了澳大利亚本世纪下半叶的国际地位及美国的附庸。环球时报的社评认为，澳大利亚至多是替美国火中取栗的猫爪子，算得上是国际关系史上最有代表性的冤大头之一。澳大利亚斥巨资买核潜艇，将把整个澳大利亚变成一栋凶宅，给整个地区带来凶险，让南太国家努力多年建成由正式条约保障的南太无核区面临最严重冲击。就这个对抗本来就没有，那你何必要通过引入美英潜艇来人为的制造这种对抗？那么第二就是对于澳大利亚自身来讲，长期以来澳大利亚乃至整个大洋洲是强调无核化的。澳大利亚方面获得了澳大利亚方面所谓保证的能够搭载常规潜射巡航导弹的潜艇，但是我们说对于弗吉尼亚级这样的核动力的舰艇来讲，没有人会说你一定搭载的是常规导弹，
你就算保证，也没有其他国家会相信。所以其他国家一定会动用核力量去针对你的核潜艇基地和核潜艇部队。也就是澳大利亚方面原本并不会成为其他国家核弹头的打击目标，但现在成了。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孙兴杰。孙先生您好，美国一架绰号“死神”的无人机在黑海上空与俄军战斗机相遇并坠毁，你有什么样的观察？美俄军机相撞会不会引发两个核大国之间的冲突？这是国际媒体广泛关注的重要原因。随着更多的消息披露出来之后，我们就会发现，美俄几乎在第一时间就启动了危机管控。现在可以看到，美俄双方都希望就事论事，并且避免这一事件升级。首先，美俄双方在第一时间进行了信息披露，虽然存在不少分歧，但是基本是就事件本身的事实部分进行说明。俄罗斯国防部的声明中强调美国的无人机朝着俄罗斯国家边界方向飞行，并且在飞行过程中关闭了应答器，越过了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所设定的临时空域使用制度所划定的区域的边界。俄罗斯的战斗机升空，但是俄罗斯国防部强调，美国无人机是因为大幅度的机动导致失控而坠海。俄罗斯战斗机在此过程中没有使用机载武器，也没有与无人机有接触。换句话说美国无人机坠海与俄罗斯战斗机没有关系。如果硬说是俄罗斯拦截或者说击落，那就是碰瓷儿了。看美国方面的信息的话给人的印象是这次事件可以说是个事故。一开始美国媒体披露说无人机遭遇拦截并相撞，而不是说俄罗斯战斗机攻击或者说是击落了无人机。自俄乌冲突爆发之后美国无人机在俄乌周边进行侦察和监视，而这次与俄罗斯战斗机的相遇，其中包含了意外的含义。也就是说，美方披露的信息中基本没有包含俄罗斯主动攻击的意图。其次，在事件发生之后，美俄的外交沟通渠道是畅通的。美方召见了俄罗斯驻美国大使安东诺夫。安东诺夫表示说俄罗斯将这一事件视为挑衅行为，但是也表示不希望美俄之间出现意外冲突或者意外事件，同时确认与美方的沟通是建设性的。而美方也对双方的外交沟通是肯定的态度。美方表示，美国国务院因无人机坠落事件召见俄罗斯驻美大使安东诺夫，是保持外交渠道开放的好处之一。在召见期间美国国务院向俄罗斯大使阐述了美方的担忧。美俄外交渠道释放的信息也是比较克制的，各自表达了立场和担忧，同时也希望在外交轨道上解决这一问题，避免事件升级。最后，这一事件透露出一个比较危险的现象，就是美俄之间的博弈和较量在升级，俄乌冲突还在继续。美国虽然没有直接派兵进入乌克兰战场，但是在黑海地区的侦察活动一直在继续。俄罗斯空军此前也有拦截的行动，这次事件看起来是突发的意外事件，但是却透露出美俄擦枪走火的风险。当然，对于美俄两国来说，没有动机发生直接的冲突，但是危机管控未必每次都会成功。英美澳三方组成的奥库斯同盟公布了为澳大利亚提供核潜艇的计划，您又如何看？时隔1年多，奥库斯公布了生产和制造核潜艇的计划。从公布的计划来看澳大利亚要成为核潜艇国家，还需要数十年时间，耗费几千亿美元。在此过程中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一些媒体也报道和分析了这一计划存在的诸多的困难和问题。在我看来，奥库斯核潜艇是2个关键词，其象征意义要大于实际意义，或者说它代表了亚太地区的一种危险的趋势。奥库斯通过核潜艇计划而形成，而核潜艇计划则可能揭开亚太地区冷战化的大幕。从核潜艇本身来说，英美两国非常罕见地向第三方提供核潜艇，帮助澳大利亚成为世界上为数不多的核潜艇拥有国。一方面，这会破坏亚太地区的战略平衡，也会破坏亚太地区的核不扩散体系，也可能会引发亚太地区的军备竞赛。另外一方面澳大利亚成为英美或者说美国在亚太地区的核心战略支点。以核潜艇为标志，美国可能开启武装澳大利亚的过程，将澳大利亚打造为美国在亚太地区的战略支点。虽然美国表示提供给澳大利亚的核潜艇上不会装核武器，但是
核动力潜艇具有非常明确的核威慑的含义，核潜艇本身就具有很强烈的冷战的含义。澳大利亚引入核潜艇以及英美澳的合作，意味着冷战思维和冷战战略在亚太的复活。与核潜艇计划相适应的，必然是奥库斯冷战逻辑的扩大。我们已经看到的是，澳大利亚与日本之间的更加密切的合作，将来不排除奥库斯的扩大。由此可见呢，奥库斯这一三边安全同盟是亚太北约化的起点。亚太北约化会扰乱过去几十年形成的发展的潮流和趋势，军备竞赛，尤其是核军备竞赛，以及更加明显的阵营化对垒，将可能会逆转亚太地区的发展势头。我想这是奥库斯以及核潜艇所带来的重大的战略挑战。好的，也谢谢孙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3月15号，洪都拉斯总统西奥马拉卡斯特罗在社交平台发文表示，他已指示外长处理和中华人民共和国建立正式外交关系事宜。这也意味着台当局与洪都拉斯所谓友邦将生变。中国外交部15号回应，欢迎洪方的有关表态，中方愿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同包括洪都拉斯在内的世界各国发展友好合作关系。洪都拉斯总统卡斯特罗在推文中写道：“我已指示外交部长爱德华多·雷纳处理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建立正式外交关系的事宜，以表明我决心遵守政府计划，并与世界各国一起自由地扩大边界。”对此，在15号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表示，欢迎洪都拉斯方面的表态。世界上181个国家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同中国建交的事实充分证明，同中国建交是顺应历史发展大势和时代进步潮流的正确选择。中方愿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同包括洪都拉斯在内的世界各国发展友好合作关系。据台媒报道，15号中午，台外事部门紧急召见了洪都拉斯驻台代表布罗德，双方会谈30分钟，现场气氛严肃。为避免媒体追问，会面结束后，布罗德悄悄从后门离开。之后，布罗德私下回应媒体询问，仅回应我们正在等部里进一步指示。要跟谁做朋友才会有经济发展？当然，跟经济最发展的国家做朋友，它才有经济发展。好。那中国大陆现在是大国里面经济成长率超过5%唯一的一个国家。自从2021年尼加拉瓜和中国恢复外交关系后，其邻国洪都拉斯再次成为关注焦点。现任洪都拉斯总统卡斯特罗此前曾表示，如果他赢得大选，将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建立外交联系，并与台当局断交。但卡斯特罗上台后，美国对洪都拉斯施压，中洪建交事宜搁置。为此，在2022年9月的联合国大会上，卡斯特罗火力全开，炮轰美国干涉洪都拉斯外交的独立自主。他说：“不要施压，让我们必须和谁保持关系。”有评论称，现在卡斯特罗表态推进与中国大陆正式建交进程，标志着其正兑现竞选承诺，也显示着美国霸权压力的失效化。在接连6年断了8个以后，这是第9个，我们只剩下。断了这一个之后，只剩下13个，这也几乎是史上新低了啦。警讯早就有了嘛，在选举时候都看得出来啊，只是我们都一直自己骗自己啦，说不会啊，很稳啊，等等，还有美国啊在后面帮助我们啦，你这样一个一个都跑掉在国际上更是很孤立嘛。洪都拉斯人口900多万，2022年 GDP 为296.57亿美元。洪都拉斯是中美洲各国中面积最大的国家，可以说在台当局仅存的14个所谓友邦中举足轻重。有分析表示，洪都拉斯一旦和中国大陆确立正式外交关系，则极有可能产生多米诺骨牌效应。洪都拉斯带头，可能将使得其他与台湾建立所谓邦交关系的中美洲国家也跟进。那这个事情，我觉得要让台湾紧张的应该是巴拉圭了。因为巴拉圭4月要选举。那目前那个在野党的候选人已经放话了，说他如果赢了，他就要跟中国建交。所以我觉得你要把这个连在一起看，才会发现这个动作有点釜底抽薪了。随着美国3天内发生2家银行关闭事件，欧洲央行继续加息50个基点的计划将在本周的利率会议上遭到更强烈的反对。知情人士称，部分官员认为经济环境已经发生变化，有必要更加谨慎。国际评级机构穆迪公司将其对美国银行系统的评级从稳定降为负面，理由是运营环境迅速恶化。
根据美国消费者新闻与商业频道当地时间14号消息，国际3大评级机构之一的穆迪在周二亚洲时段将包括第一共和银行在内的6家美国银行列入负面观察名单。这是继硅谷银行上周末猝死倒闭后，业内对美国区域性银行健康状况担忧加深的最新迹象。国际评级机构穆迪表示，这些银行对未纳入存款保险范围的存款资金的依赖，以及他们资产组合中存在的大量未实现损失令人担忧。美国联邦存款保险公司对每个账户给予上限为25万美元的保险，超出部分该公司将不会补偿。 Moody's is essentially saying this SVB situation and Signature Bank will have adverse effects on funding, liquidity, earnings, and capital. Another way of looking at that is Moody's has less confidence in the earnings potential and the returns potential for the banks. And when that happens, what are banks likely to do? Raise their own prices for their various services so they can help fund their business. They pass those costs on to consumers, essentially us. 尽管穆迪的决定是在周一美股盘后才宣布的，但这些银行的股价在当天就已因硅谷银行破产案引发的行业风暴而普遍出现了暴跌。总部位于旧金山的第一共和银行股价周一重挫了62%，而阿莱恩斯西部银行夭折47%。